世界上水温最高的海，红海是世界上水温最高的海。地球海洋表面的年平均水温是17摄氏度，而红海的表层水温八月可达27摄氏度至32摄氏度，即使是200米以下的深水，也可达到约21摄氏度。在红海深海盆中，水温竟高达60摄氏度。红海位于非洲东北部与阿拉伯半岛之间，呈现狭长型，其西北面是运河。